我的胆识全被照着，都这般岁数了，还念是卿卿爱爱，当真可笑。我困在这洞中，日日等你，时时想你，想着同房后立刻吃了你，治好我这病根。要吃便吃。 搞这一出拜堂敬酒，弄些个恶心噱头，发什么假脑包？我呸！吃不下去，不单是为你，更是为他。母亲。 这小女娃又黑又丑，鬼知道是谁的孽种！你今日这般下场与我毫无干系，我只恨自己当时的心慈手软。你怎么才来啊？我眼前就死了！快快降了这妖物，放我下！快，吃下这只猫头人来！我此生最恨猴子。 回回都是你们坏我好事，我究竟哪里不如这些猴子？既然你这么喜欢猴子，我便抛了他的心，挖了他的肝，与你一同堂堂。你这要说多大的？ Thank you.